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孙老师说车。对于一些刚刚提车的新手小伙伴们，当车子开在路上的时候，或者说走那些不熟悉的路况的时候，难免车子可能会发生一点小刮蹭或者小摩擦。当然了，车技不娴熟，遇到这样的情况，正确看待，很正常的一些事情。孙老师开第一辆车的时候，也是遇到了这样那的一个情况。特别严重的是一点是，我们在两个车在进行一个会车的时候，我们直接把反光镜直接就撞掉了。当然呢，孙老师也一样很开心，换一个不就行吗？是不是？那么如果说我们的车子遇到了一些小型刮蹭，我们应该是去重新进行一个喷漆，还是说给它在网上呀，或者再去一些售后店里面买一些那些刮一点能上漆的那些材料给它补一补就行了呢？针对于这一个情况呢，孙老师就跟大家具体来了解一下。很多时候我们都知道，我们的一个车头的一个前脸那个前杠的一个部分属于一个重灾区，还有那个后杠的部分的它俩属于一个重灾区。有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有些车子的它的一个前脸，你看它边缘部分会蹭了一下，露出来黑色的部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代表什么呀？漏底漆了就代表什么呀？这一整块已经没有那一种可以什么呀？利用一些牙膏你擦一擦、蹭一蹭就可以去掉那些痕迹的那么简单的事情了，而是需要干嘛呀？要么你要做两种事情，第一种呢，就是说把这个杠重新的拆下来，整个杠进行一个喷漆。为什么整个杠呢？就这么一点，为什么要喷整个杠？因为如果说你喷这么一块的话，它会有形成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色差，不好弄，只能喷整个杠。那么你说喷整个杠的话，那么孙老师要提醒一点的是，你会发现有些时候它的一个后杠部分，你会看到起一些白色的一个油漆的掉皮了。那么这个时候呢，如果它是原车漆的话，是不会出现这个情况的，哪怕是遇到再暴晒的一个情况之下，也不会出现这个情况。那么只能说它的一个后杠呢出现过碰撞，又重新进行一个喷漆，而且呢这个漆面呢不是特别的好，时间一长呢，经过一些暴晒呀、雨水的冲刷呀等等之类的，它干嘛呀？它起皮了，它脱落了，形成一个情况。如果说是原车漆出现这个情况之后呢，它不会的，要出现的话，它会整个车都会出现。因为像我们的车子在进行一个喷漆的时候呢，它都是在一个工厂的里面进行一些机械臂的那种很均匀的去喷的，它喷的都是一样的，它不会因为哪个一点会出现这个情况。那么如果说是那么一小点面积不是太大的一个情况之下呢，出现了一个刮蹭的话，我们买一些什么呀修复笔或者一些漆去补一下就 OK 了。在这里呢，要给小伙伴们一些总结和一些建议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说你买了车子不到1年或者是1年左右的一个车子呢，发生了一些小小的一些刮蹭掉了那么一点漆如果说无伤大雅的一个情况之下，你心里面还能过得去那你就不要给它重新的进行一个喷漆。为什么呢？我们刚才也说过，是不是原厂漆和我们后来喷的漆，它们是有天壤之别的。所以说考虑到我们整体的一个，你的车不可能开个1年2年就去进行一个换掉除非你特别有钱一般情况下我们都会开个5年6年，甚至像10几年的车子也都是有的。如果说我们进行一个喷漆的话，它是大面积附着的，时间一长，它这个整体的色差比较明显，尤其是那一种白色的车子它的一个差异会更加的一个明显，因为白色是所有的漆面里面是最难调的，白色又分为很多的种别所以说呢一定要慎重去做这个喷漆再一点呢，就是说它的一个工艺上的一个不同我们都知道我们的车子在出厂的时候呢，是无尘的一个喷漆的一个车间，但是呢，在现实当中呢，我们4S 店也好，或者普通的修理厂也好它就是单纯的把油漆调好了以后，到里面一比顿，然后人工手拿着去扫一扫，去喷一喷是这样，然后再给你加温，再给你烤一下。有的甚至更甚的什么呀户外的环境条件是比较恶劣的飞沙走石的那一种一样给你喷当然价格可能会低一点。所以说这个工艺上呢，它是比不上我们的原车漆的一个工艺的。所以说你只要是把原车漆它去掉了，你再给它去上，肯定就是没有那么好了还有一点是什么呢？就是说呀，
就算你去在做油漆的时候，它也是在原本的基础上给你一个打磨，然后呢再去给一个喷漆，所以说它是附着在上面的啊，所以说远远的不能够达到我们原车漆的一个效果，厚度上也是不一样的。那么有的小伙伴说，我的车子有划痕险，我可以报保险嘛，对不对？让它全部都给我喷一下啊！那这样的情况之下有点太伤大雅了，是不是？你报了保险，你到了明年的时候，是不是得加钱了？你就是不是？所以说呢，希望小伙伴们呢能够从自身的一个心理上去考虑一下，车子嘛，它毕竟呢是一个我们行驶的一个交通工具啊，它没有特别的像那么重要。有点刮蹭的时候，我们要非常的心疼，或者说必须给它做一个改装呀，或者是喷漆什么之类的，心里面能过得去就 OK 了。小一点的自己能够处理解决掉，拿牙膏擦一擦，拿补漆笔补一补，能解决的就 OK。大一点的问题，像真正的确实你需要大面积的去喷着的话，那没办法，你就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就好了。好了，不知道孙老师这么和小伙伴们聊，对大家能不能够有所帮助，或者理解到这些东西呢？希望能够帮助的。